Hello，大家好，我是议员。今天我们讲一下更新的内容啦。那这个影片呢是讲其他的更新，关于 KVK 新剧本的更新呢，我会另外做一个影片跟大家讲。首先要说的就是这一次新的埃及技能，一些旧技能也是有做调整，像是冷却时间或者是他们消耗的能量也是有调整。这一新的技能我们可以来慢慢研究了，因为上次看公告的时候是没有写到冷却时间的，现在我们可以看到了。首先烈焰需要用到6个能量点，然后需要1800秒的冷却时间，也就是说这个技能在整个埃及之战里面只能用2次而已，当然有可能超过2次，因为这一次新增加的技能有一个技能是可以重置冷却时间，所以保守来说这个技能大概可以用到3次左右啦。这个技能的用途就是选择一支部队，然后立刻解除那支部队的隐形状态，并且在30秒之后点燃该部队的周围一定区域，持续18秒，然后这个时间呢是没有办法再获得隐藏的效果。在燃烧期间每隔3秒随机就会灼伤区域内 50% 的部队，不管是己方还是敌方都会显现出来。所以只能说这个技能有好处跟坏处吧，不能说完全是好的。但是我要跟你们讲一下这个技能啊，这个技能只是用一个部队而已啊，你们可以看到在燃烧的时候自己的血量也是会在减少的，而且它这个技能是需要一定的时间才可以让敌人显现出来，因为这个技能它是燃烧自己的方式烧到敌人，敌人才会显现出来的。就是说如果你们要用这个技能的话，必须要用一个比较能扛的统帅，而且我觉得如果敌方发现到你这个统帅可以让他们显现出来的话，我觉得他们会第一时间先去打掉你这个部队。所以当你们使用的时候，当然不能像官方这个画面这样子站着原地不动，你们一直要跑来跑去，然后慢慢去灼伤敌人，让那些隐形的敌人全部都跑出来。所以要使用这个技能其实也没有这么简单，你要有一定的操作性，然后那个操控的玩家也要聪明一点，不能这么快被打死，因为在燃烧状态的时候自己也是会扣血的，如果操作不当的话，这6点的能量点就没有了。那如果是为了要解除敌方的隐形状态呢，在沙包跟这个技能之间呢，我个人其实会选择沙包多一点，但沙包也是有缺点的，只能固定在同一个地方而已。下一个技能斗转3格能量点，它的冷却时间有3600秒，等于说整场比赛你只能用1次而已，而且这个斗转它是重置时间嘛，但是它不能重置自己的时间。在使用了斗转之后，除了会重置时间之外，下一个释放的技能能量消耗也会降低，所以现在要使用这个技能的时候是真的非常小心啊！我觉得只有开中路的时候才会用到这个技能而已，因为它所需要的能量其实只有3点。如果是说我们中路开了一些大招之后，再使用斗转，然后再使用另外一些技能来去抢灵柩之类的，我觉得是可以的。而且能量降低之后，你们可以看这边画面上的好几个技能全部都变成0了，完全不需要消耗能量点。所以之后的中路我觉得有很大可能就会变成开4个技能啊，像开大招的话一般是6+4，在打斗或者是争夺的过程中慢慢恢复能量点，恢复了3点之后，然后开这个斗转重置了时间，然后再开另外一个已经被重置的技能，它是不需要消耗能量点的，但是会怎样使用就要看联赛队伍了。我觉得有很大可能就是会开这个技能飞渡，这个技能需要用到5个能量点，然后冷却时间1800秒，也就是说一场比赛只能开2次。在开启了这个技能之后，就会放置2艘开启60秒的太阳船，可以从任意一艘太阳船传送过去另外一艘，并且在接下来10秒内行军速度提升 50%。 太阳船会在转了60个部队之后消失，或者是激活600秒之后消失。所以我觉得有很大可能就是中路后面开一艘船，然后让大家死掉回去之后，马上就用船再传送部队过来。但是太阳船是没有办法传送集结部队，或者是正在运送奥西里斯灵柩的部队。所以这艘太阳船的功用呢，真的是让我们传送部队过去而已。你们不要想着说可以用这个太阳船拿到奥西里斯灵柩之后直接搭这个太阳船回家去所以还是需要用到神策的，只不过我觉得这个飞渡效果也是蛮不错啦，可以尝试看看。最后统治4格能量点消耗，然后整场比赛只能使用1次而已，不过如果你有那个斗转的话就可以使用2次了。在使用了这个技能之后，你们占领的那个建筑物原本要占领的那个时间减少60秒，就是占领的时间缩短，然后占领建筑物的得分速度提升 30%，
己方部队进攻建筑物时造成的伤害提升 20%， 驻防建筑物时受到的伤害降低 20%， 持续300秒。这个技能我觉得普遍应该都是会用在要塞上面，为了要抢分数嘛，要塞是最高的分数，你不用在那个要塞上面，你要用在哪里？不对，也有可能开局的时候用在方尖碑也说不定。但是开局就用在方尖碑，我觉得有点浪费了，除非真的是有带斗转啊，可以让这个技能重置，否则这个技能一场才只能用一次而已，有点浪费。再来就是有玩家投诉的，就是之前战斗的时候那个点点有点过于大了，然后官方在调整之后点点就缩小了很多，就不会那么干扰自己的视线。那么关于埃及之战的技能更新大概是这么多，然后官方也是同时公布了奥西里斯联赛的开始时间，就是在这个月2月就会开始了。再来是政务院的更新，一键委托，终于我们可以不用一个一个去点击了，可以使用一键委托直接搞定。除了一键委托，还有一键游历，我相信这个更新大家已经期待很久了，在更新之后就会变成这样，爽啊！我终于不用一个一个点了。再来新的头衔申请，就是你们可以选择自己想要的职位，当然只有这4种可以选择啦。然后可以选择自己想要的时间段，你要在哪个时间拿到这个头衔，然后去训练部队之类的。管理层就要负责去批准，在批准了之后，你们只是需要在指定时间去操作就可以了。还有其他的更新，像是成员搜索，你可以直接输入名字找到你自己的队友。白名单上限可以增加200位白名单玩家。联盟邀请你可以发送去王国频道，邀请一些新的玩家加入你的联盟，但是这个是需要消耗宝石的。从官方的画面上看到是需要消耗50颗宝石啦。还有快捷审核，还有一个部分就是官方中文版没有提到的，就是之后统帅的界面上会有一个小电视了，你们可以从那个电视上看到，这个统帅他的技能动画是长什么样子的。当然这个画面演示呢是只有那些你还没有获得的统帅才可以看到的，当你一召唤之后就没有了。还有统帅的技能描述有变成简化版跟完整版，现在我们默认就会变成简化版，你必须要把这个给勾掉，然后就会变成完整版。最后就是开斋节的活动啦，我原本还想着说开斋节的活动拿统帅应该蛮快的吧，没有想到要登录这么多天，我的天哪！那最后登录28天呢，可以拿到穆罕默德。不过这个也算是正常啦，因为斋戒月呢其实是持续1个月的时间了，所以也当作是一天拿到一个奖励，跟我们的穆斯林朋友一起度过斋戒月。这一次的活动就是要点蜡烛啊，要怎样去点蜡烛呢？你必须要拿到星星，要如何拿到星星呢？就有包括攻击野蛮人，又或者是你要点击帮助你的队友，在完成之后就可以拿到名牌呀，还有装饰品。然后看到官方这一次的火鹰头像设计，哇，蛮帅的哦。但是这个头像要用钱买的啊，活动推出的时候就会有礼包，礼包里面就会有这个头像。那么以上就是本期内容，至于各位在看了这一次的影片之后有什么感想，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我们下个影片再见。